基督教今日报的弟兄姐妹，大家平安，我是恩乐拉汝乱，恩乐是我的名字，拉汝乱是我头目家族的家名。上帝是我们人生的开路先锋，我们的人生无论遭遇多少的患难，多少的逆境，只要我们凭借信心找到人生的指引，凡事依靠他，上主必定会带领我们走向他应许的未来。感谢您的订阅和鼓励，我们才能持续做出优质的影片内容。若您有感动，欢迎点击下方奉献连结，您的支持将是我们最大的动力。愿神祝福你，阿门。